记者葛友豪高雄报道，港澳客去年来高雄住宿人次成长超过 25%， 为吸引更多港澳旅客，弥补中客减少的影响，高市观光局出奇招，首度邀请四位香港网红拍片行销高雄秘密景点，今天下午在香港首播，强调去高雄旅行一个人也可以获得极大回响。高市府统计，港澳客是高雄第三大客源，仅次于中国、日本。去年来高雄住宿人次达272,000余人，成长超过 25%， 成长幅度则仅次于新南向的几个国家。高雄市观光局长曾资文表示，港澳与台湾语言互通，地理临近高雄，航班密集，为吸引更多港澳背包客来高雄自由行，他首度邀请四位香港网红严正、点点、丁丁、Manson、田步兵来高雄拍片行销高雄。四位网红都是香港拥有广大粉丝的 iOutuber， 这次搭乘大众运输体验港澳民众较少前往的高雄郊区，将高雄自由行的便利及趣味性让更多港澳民众知道。香港网红介绍的高雄秘密景点包括大鼠窑之旅、飞向月世界之旅、上山采茶之旅、2018孤独星球之旅等，八港山之眼、宝来花场温泉公园、桥头糖厂、田寮月世界、岐山老街、美浓小镇、大鼠旧铁桥、三河瓦窑、佛陀纪念馆等景点一次入境并吃遍在店美食。曾资文今天率台湾旅游畅销作家郭明哲及四位香港网红前进香港举行的高雄观光推广会，首播四部影片，获得在场香港旅游界极大回响，认为将有助于高雄争取暑假自由行旅客。曾资文强调，高雄拥有丰富的人文和老城区，近年也加入文创元素，还有无数美食隐身巷弄间，高雄的农业体验、陶艺手作更是香港民众最喜爱的旅游体验。